有钓过吗？没有啊，没有钓过，从来没有钓过。对呀。OK OK， 那就好骗了是吧？这我眼睛都要看花了，眼睛都看花了。哦，十八天啊！哇，这个好。虾是吗？这样钓上来才是醉虾，对。啊，醉虾是吧？对，虾钓了这就叫虾。哦，你还耍赖皮的拿手捞，居然会，你居然拿手捞，这只虾要骂你的，你这属于耍赖，你这是，这只虾肯定要骂他的是吧？你这样也是，哎，好。来吧，哎呦，哎呀，把我手勾牢了，哎呦，把我手勾牢了，哎呦，勾在我手上了，这怎么弄？欢迎来到小王逛吃 TV， 我们现在来到了台中，哎，没想到吧，这么快我们就来到了台中啊！我们到了台中以后，今天我们是无论如何都要体验一个大家对我们期盼已久的项目，对，是吧？这个项目说句实话，我是相当不拿手的，所以我们今天要来试一试钓虾。我一直就觉得，哎呀，钓鱼啊，钓什么呀？那居然还钓虾？钓虾我能钓得上来吗？我鱼也不会钓啊。那都是老年人的活动，跟你没有关系是吧？对呀、啊，老年人。所以的话，我们这一次来了以后，到了台中以后，我们打算晚上，哎呀。我们找一个钓虾场，然后我就在地图上搜啊搜啊搜，搜到了这一家叫什么兴隆兴啊，钓虾美食。然后我看到了它还有什么现炒活虾、活鱼料理。为什么关注后面那两样东西呢？因为我就怕我钓不着，对，钓不着，我起码还能点一点吃吃，是吧？对对对。行了，那跟着我们镜头一起进去看看吧，到底是怎么个玩法，我也不知道，问问看啊。上光吃 TV。你好，老板。你好，这里是玩钓虾是吗？钓虾钓起来，你们能加工的吃吗？有，我们这边有加工的。啊，你们都可以加工的。如果我钓不着的话，我就按照这样买，买了以后你们给我们烧。对。菜也都有的。都有。哦，有菜我就放心了。哎，对，怕钓不着，吃不到东西。有菜我就放心了。那这里是怎么计费啊？这边我们这边价目表啊什么。那我们没有钓过。没有钓过的话，建议钓综合。钓综合。综合值是吧？综合值好钓一点是吗？母虾那还便宜呢，综合吃还比公虾吃便宜。综合比较便宜啊。那我们就要么先钓个一个小时试试看。好啊。那几只要钓？就现在可以吗？可以啊，几只要钓？几个人？几个人要钓？那你要钓吗？可以啊。钓两个，你也要钓啊？我也拍吗？我拍你两个。对啊，你钓给大头鬼啊？我先钓给你看，两个人先。啊，我有。一个小时哈。哎，一个小时先。哦，你要计时，现在比如说是6点多少，然后就是到几点结束是吗？啊，那我基本上能断定了，我们到7点半的时候就可以开饭了，差不多。对，我们然后我接着半个小时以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始点菜了。可以。如果我们每个人只能钓一头了，怎么办？也难开除了。那钓一头，我们在这里再买一点嘛，然后把我们两个再放进去嘛。你能钓一头，你已经很高看你自己了。哎，这个是什么？虾米啊！这个是穿在鱼钩上的是吗？对。哦，用虾米去钓虾。对。哇，人家虎毒不食子的，把虾连小虾米都吃。虎毒不食子。是同类了，真的是好厉害。好，那我们就这样过去就好啦。好，我要杆子。哦，你还要给我们杆子是吗？哎，为什么给我两个盘子啊？一人一个呀。要对杆子，对。就这样。对人数的。那这个先给你。这个先给你，他说是钓鱼高手，我看看他钓虾怎么样？钓虾怎么样？你钓过虾吗？没钓过。没钓过啊，那就也是新手啊。这个是干嘛？钩子。哦，这是钩子。鱼钩。哎，好，你们帮我们来搞一搞啊。哦，还找钱啊？好，走，我们先过去。哪里是？哦，这里是综合池。哎呦，这里还有两条狗，这还有吓我一跳。哎呦。来，这里，你来试试啊！那边有，那边。你怎么知道哪边好？不，那边有两个椅子。哦，那边有两个椅子哦。那边。好。我
有钓过吗？没有啊，没有钓过，从来没有钓过。对呀、啊。OK OK。那就好骗了是吧？干嘛这么？来来来，怎么弄？这个是鱼钩是吧？对，是两水深。嗯。哦，要两水深。这个水深不都是统一的吗？完全都没钓过吗？没有没有没有。没有完全都没经验，对，一点经验没有，你要教教我们。他钓鱼高手，但是钓虾没钓过。钓鱼跟钓虾两回事吧？没事。嗯，我先帮我们量水深。好，这里有两个钩子。对，两个钩子。嗯，这是在干嘛？量水深才钓的。就是这个是量深度，他要先装一个重的东西放下去，才能知道它的水的深度。啊，你知道了。好，啊、哦，还太深，要调过才，要调过才准。下面反正是平的呀，对吧？也不算平。也不算平。因为我们要斜斜的，是斜斜的。有一点点斜斜的，嗯，这样就好了。OK， 好，这一次好啦，啊，这次 OK 了。好，那我坐这里，那我，那我坐这里。哦，这样。还有钩饵。啊，还有钩饵。哦，对啊，没有饵他也不会来吃。对，有道理。虾也不傻是吧？虾也不傻是吧？虾也不傻，饵都不放是吧？对。你先来，你先来。哎呀呀呀呀！钩子又掉下去了。深。虾米。嗯。虾米。哦。它是虾吃虾。我这个能，我能吃吗？可以炒菜。可以炒菜。咸的。啊，咸鱼。最简单的就是、嗯、从侧面下去。哎，钩子露出来没关系的。好，我来试一下。钩子从它的这个侧面下去。然后头尾可以把它拔掉。好，然后头尾要拔掉是吧？头尾拔掉会比较好。钩子露出来没关系是吧？小小的。它只要尾巴的那一段。中间身体的中间这一段就好了。就是有肉的那一段。啊，这样就好了是吗？我这样算好了吗？OK， 哇，我学得很快啊！ Okay, okay. 谢谢谢谢，那我两个钩子上都穿上可以是吧？都要，都要啊！好，好，哎，那对对，别走啊，别走，那怎么样算咬了呢？哇，我等下在旁边帮你看。啊，你等下帮我旁边看，谢谢。一样，侧边下去啊。嗯，啊，侧边好下。然后头尾可以把它拔掉，小小的，有一点小小的就好。哎，好，这样就放下去就好了。这个叫做浮标。沉下去。嗯。沉到底。不要马上拉。嗯。过个几秒钟再往上打。就看到整个的浮标下去了，然后我再要快拉还是慢拉？怎么形容呢？怎么形容？寸劲是吧？一个顿点。啊，它一下，然后就可以慢慢拿上来了。哦，就让钩子挂着它那个虾，挂上。这样就等它来吃就好了。对，这个就是浮标。嗯，它如果有虾子，它会慢慢沉下去。嗯，然后等它个几秒钟，然后再等个几秒钟往上拉。哦。那我们就这样等，然后这里没有，我可以往那边再放一点，是吗？可以。哪边会多一点？喷水的地方多还是这边？边上都有。边上会多是吧？哪里都有是吧？你要教我啊！你要教我啊！可能没有了。啊。哎，等一下哦。嗯。我们杆子放低一点。有动了吗？拉住它一点。有没有虾？你就看这个。红的点。橘色这个。嗯。它会长出来的。倒逆，我们可以跟它逆方向。跟它逆方向，嗯，它就往这边走，往反方向，它会越来越下去，嗯，下去之后你就停顿了，嗯，停顿的时候就
档，好，逆方向。你的浮标在哪里啊？哦，你的在这下面。他放得近，他放得近啊。我的也放得近，就在这里。啊，你也在这，你也在这。这我眼睛都要看花了，眼睛都看花了。水也不够清啊，我也看不到下面。它要是水清，让你看见虾在哪里，怎么咬的钩，那你不是就发财了吗？也对哦。那虾一般都会在哪里呢？那我要知道它在哪里，我才下去。这么大个池子，我东西放在这个地方，他又不知道我的东西放在这里，对吗？他又没有菜单是吧？哦，这个我要吃哪个虾米，吃这个，他找不过来呀、啊。不是像我们弄个导航，我就找到饭店了。走，钓鱼、钓虾之类的，一定要有耐心，咱们慢慢等待一下吧。哦，十八天啊！哇，这个好。虾子才比较听话。是吗？这样钓上来才是醉虾，对。醉虾是吧？对，虾钓了，这就叫虾。这喝啤酒不就在瞎掉吗？都有喝吗？会喝会喝，谢谢。啊、来来来来来，谢谢，感谢感谢。干虾嘞，啊，在这个地方就是要很接地气了，是吧？干虾嘞。我不用我不用，我最近戒酒了。他开车，他要开车，开车就不行。他那个，他不会喝酒。就他们俩，他们俩醉瞎了，对。来了。敬敬你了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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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。很下力，钓虾就是要喝酒，就是要喝酒，休闲啊，休闲娱乐、啊，好，喝一杯来一支，喝一杯来一支，喝一杯来一支。哎，如果都没有熏到的话，嗯，丢远一点，哦，丢远一点。到这个点了啊！哎，中了！哦，他有了，中了，他有了，哇哇哇哇哇，他有了，有了有，来拎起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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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拿起来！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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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，不不，我已经在对着那边，这边中了，哇，发财了我！你别掉下去啊，给他弄下来！哎，这个我们放哪里啊？不是，你说中了中了中了，我在看着你的中，然后我说没有啊，在这里中了，笑死了。哦，他有个网，哇，这么大个网，你也太高估我们了吧？我们能放那么多啊？坏了。好。啊这个就放这，哦，他这里还有个钩子。哇，这个厉害。OK。再重新穿一个饵是吗？没错。好。啊，丹尼现在1-0，我的浮标也不动，它越飘越过来。在不在了？哦，都还在，我给它放远一点。好，我们爱喝十八天，你都知道啊。谢谢你呀、啊，你也经常来这里玩是吗？我在这里上班的。啊，你在这里上班啊？脸喝得那么红，你上班能喝酒的，这么爽、啊。这个也是啊，来来来来来，我钓虾钓的都在这里喝酒了，谢谢你谢谢你谢谢你，来，好啊，谢谢。我虾一直没钓着，酒先喝了两杯，真的是酒已经喝了两杯了。一动都没动哎，我已经快喝醉了，吓掉我了要。喝酒没有？来来喝酒喝酒，喝酒。我这个算是有没有沉到底呀、啊？肯定沉到底的是吧？肯定，必须的。我们就慢慢移动啊，慢慢往那边移。啊。吸引他过来是吧？我们饵在下面嘛。嗯。它附近没有虾。嗯。所以我要动，然后慢慢移动，移动到旁边有虾的。慢慢移动。所以这个水如果很清，能看到就好了，是吧？那你们就亏本了，是吧？没有。看得到虾子，看到钩子他就怕了。
啊、所以要浑水是吧？浑水摸鱼，它叫浑水摸虾，浑水钓虾。这，它是属于瞎猫碰到死耗子被它钓到一个，是吧？这没反应，正好下钩钩在虾，就莫名其妙被它得了冠军是吧？真的是，哎，这交了狗屎运了，这是。你看这边有虾子，这边。哎，真的，那我可以来钓它了。哎，在 这里有这么大的哎！哎，正好在管道里面。真的是这个不是白送给我的吗？这只虾不是白送给我的吗？哎，吃啊，吃呀，吃呀！他不吃，哦，吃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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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在吃，他在吃，他在吃。能拎了吗？打。哎，还没抓住，对不起啊，我太快了。这只虾它还没抓住，哇，虾是多的，虾是多的，是我水平不够。它在夹了，它在夹了，它在夹了。好，等一下。好，它有在夹。好，等一下。哦，你还耍赖，你竟然拿手捞，你竟然拿手捞，这只虾要骂你了，你这属于耍赖，你这是。这只虾肯定要骂他的是吧？你这样也是，哈哈哈哈哈！他手抓起来，哦呀，笑死我了！这耍赖皮了，你这是？速度太慢了，速度太……哎呀呀呀！我那个有没有被他吃掉？没吃掉啊，好，没吃掉，好，继续。这样也可以。哦，谢谢谢谢。我讲话，你觉得我是台湾人啊？我有呀。啊？没有想到我们拿泰国烟出来是泰国人啊？不可能啊！不可能啊！那他讲你就知道了，我们标不标准？丹尼啊，你说一句话啊！他说你讲国语标准。他在帮我赶虾，他已经用手段了，已经开始。哇，已经开始要用手哎。我下面这颗已经没了，被虾吃掉了。啊！哇，这个虾就这样把我吃掉了，它也，哇，下面还有泥嘞，下面还有泥，浑了。哦，真的是水变浑了，水弄浑了。哦，这个老花眼也弄不好的，我这种老花眼已经不行了，头不要。穿进去，完了，尾巴也不要，好，哇，那虾还不来啊？他都已经帮我做过法了，已经。来了。我俩再等一下下啊。再等一下下。哎，又没了，跑了。哎，还有啊，还有啊，有在动，没有了，又没了，又跑了，哎，又来一瓶啊？没有。哦，好。那我们在这个地方钓虾，纯粹是在就是喝酒嘛。啊，钓虾就是喝酒。啊，那以后我跟老婆说，我钓虾去了，是吧？我钓虾去了。以酒交友。啊，以酒交友，谢谢。啊，哇，这钓虾钓的要钓醉的，这个人。钓醉的。这虾不醉人，人自醉啊。来了。来了。啊，来了。那我再动一下，好，好，哇，整个的都下去了，沉下去了。它跟鱼不一样。所以就让它慢慢吃好了，是吗？对。换外面。哦，它还要跟它纠缠一会儿。纠缠一下。嗯。
啊。沉不下去。哦，整个都沉下去了。来打。哇、哦，哎呀，感觉到了，感觉到了。大力一点点，大力一点点，哇，滋一下子，对，再大力一点点，那被他吃掉了，哦，再大力一点点，再大力一点点，哦，没有经验，没有经验啊，没有经验，再大力一点点，感觉到了，呜一下子，然后就没了，这个钓起来这个手感超级好，手感超级，手感真的超级好，超级好，超级好，大力一点点，对，这个，哎呀，可惜了，可惜了，哦，再大力一点。那以后我们再大力一点。哎，说明离成功不远了。哎，离成功不远了。他老骗我吃的，我要把他干掉，一定要把他弄起来。好，好。啊，那我已经有感觉了，他是整个的浮漂全部都是会沉下去的，沉下去，然后不要急，让他吃吃吃吃吃，吃到一定程度，啪抖一下就把它抖起来。要抖一下。要抖一下啊。这理论其实我已经掌握得很好了，现在就差实践了，就差实践了，就差一点实践了。哇，他把虾撒下去了，这撒了一筐虾下去啊！他撒了一桶虾下去，我看他撒在这里，我要往那边放，他就撒在那里。哇，他钓到了，我那边钓到了。你这个老花不近视吧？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，来了。刚才已经下去过了。哦，又来了，又来了，又来了。哦，他上那边了，他上那边了，上那边了，上那边了。哦，他又拿回去了。他又拿回去。哎，你这个又来了，你这个又来了。他这个又来了。哦，哎，他起来了。说明就刚刚就把它吃掉了而已。对，吃完了可能。我这个来了，我这个来了。哦，又来撒了，又来撒了，又来撒了。哦，往那边撒过去。哇！哎，我明明看到撒到这里了嘛，这是个虾都跑哪里去了？哎哎哎哎哎哎！你这个又来了是吧？我这个好像也来了。哎，好，来吧！快快快，哎呦，哎呀，把我手勾牢了！哎呦呦呦，把我手勾牢了！哎呦哎呦，勾在我手上了！哎、这怎么弄？哎呦，哦，哎呦，哇，我的虾，哦，我的虾，哇，为了钓个虾，我手指头还勾牢了，真的是。进去，开壶了，开壶了！哇、啊，真的是掉虾，太激动了，真的是掉虾掉自己。还好还好，就一点，多了一点，把我自己掉了。哦哟，把我自己掉了一次，拉了，真的是，哦，掉虾真的是也有危险的，这个也有一定的危险。对呀、啊，哎，好好好，再来再来。虾比我，那等下你要把它烤掉。哦，对呀、啊，你瞎说。完了，这个老花眼还不太好弄呢，这个工作。我这种老花眼有点难穿的。好，侧边勾下去。好，头不要啊。对对，头尾头尾头尾都不要，嗯，好。哎呀，这个虾都碎掉了，笑死我！我这些能钓得完的，有个鬼了，我这么多能钓得完？这样都浪费一只虾的时间了。这样都浪费一只虾的时间了，没事。我已经跟他并列冠军了，已经。我已经跟他并列冠军了，我不怕了。太难钓钩了吧？哎，你的那只虾比他的那只虾要大一点。对，我的这只卖相好，我的这只长得比较英俊。好，这里一颗。看看，放看我们。以后要戴老花眼镜。真的要戴老花眼镜啊！这两个人，这两个人不断的在炫耀自己的老花眼，真的是。真的是看都看不清啊。好，
笑死笑死。好。好。浪费一只虾的时间，我还在意这点时间嘛？真的是，酒都喝醉了，还在意这点时间。哎呀，哎呀，又可惜啦，真的是气死我啦，又可惜啦。又跑去领盘了，但你的回金蛋，直接就在我的面前啊，直接抢我地盘。哎，真的是，你干嘛手捞啦？差一点拉到。真的有一只啊？真的，用手犯规吗？用手要被枪毙的，我告诉你。如果不犯规的话，那人跳下去犯不犯规呀？你可以下去试试。准你，准你，准你，准了，准了。然后看见失败。来。我不是虾钓不动了，我是酒喝不下了，钓不到就喝酒，钓不掉就喝酒。我们去点菜去了，我要去点虾吃了。你还要钓啊？你还不死心啊？台湾红酒有没有喝过？台湾红酒啊，红酒太厉害了，红酒我们喝啤酒。台湾红酒要啊？宝利达。宝利达。宝利达，我也不知道。你不知道？行了，我把这个东西我去还他了。我今天已经满意了，已经满足了。放弃了。怎么叫放弃了？真是。放弃了。我这是有怜悯心，是吧？不要钓太多，留给他们钓钓。要我发威起来，这些人都钓不到，很生气的。我钓起来，我抓一根，抓一个，抓一个，是吧？他说把你的战利品拿走吧。哦，对啊，我的战利，他说不定还能再钓到一个。你还不死心啊？啊，你钓，给你双竿钓，给你双竿钓，两个一起钓。好，我要吃下去了。过会儿你不装满不要来啊。我们走，我们找个地方去吃东西去。好，走。好好好。这个环节是我最喜欢的。哦，他们吃火锅呢。老板，我们坐哪里？坐这边，这边都可以是吧？都可以，都可以。好，好，好，那我们就坐，啊，坐那边好了。哎，坐门口吧，那个桌子小一点。好，我们就这里也是一堆东西。哎，教你怎么烤虾。哦，你要教我烤虾了？哇，你是全能选手，什么都会啊？啊，就这里好。这件衣服是哪位的？哎，好，谢谢。我们坐那里啊？好，好，好，我们坐那里。好，谢谢。谢谢啊，谢谢，感谢。这个箱子是什么？虾呀。没有，这个是那个湖边的。哦，来进货的。来进货的。好好好，我们坐这里。那里人还不死心。他开了一家分公司来钓，本来就一根在钓，现在两根，开了个分公司。哎，这个公司不盈利，我再开一家公司，完蛋了，双倍的赔。那时间还没到啊。哎，没关系，那他在钓啊，我派了代表在钓了。代表在捏的动作。对呀、啊。真的是蛮搞笑。真的是，哦哟，没关系啊，我们时间到不到我无所谓，先吃个虾再说。吃个喂，先吃个虾再说，吃个虾，个虾再说。我这边再拿张凳子。那个火眼镜掉下去了，他什么掉下去了？眼镜。你自己吊起来呀，把它。哎，哎，人家是吊起来，他是掉下去。哦，你也太丢脸了吧！杰里，这怎么办？我捞捞看。完了，这好了，网也掉下去了。这也太难了吧！哦，如果撂到虾算我们的。这太难了，完了，完了，好，他来 ，BBQ 了，完了，好了，过会帽子也掉下去了，过会我帽子也掉下去了。我怀疑他就是为了骗个兜网。
然后过一会儿，哎呀，我的人也掉下去，哎，成了，哪根？打，哇，打完了，哇，眼睛也没有了，虾也没钓到，这真的是投机不成十八米，这怎么办？人不要掉下去。虾吗？不是虾。你还问我虾？眼睛都没，这怎么办？这怎么搞？烧红的虾，一只已经烧熟了的虾，难怪我钓不起来，钓起来直接就已经烤熟了，已经。哎，没了哎，这怎么办呀？算了，我把这个先拎掉。不要妨碍你在这里捞。哦，我们的两只虾没啦，没啦，这怎么办？有可能在旁边，没有那么远。对，它不会飞出去的是吧？眼镜是重的嘛，它肯定是往上掉的。完了，没有，刻舟求剑，不会掉得很远吧？不会呀，在这边的。那怎么会掉到这里呢？应该这里了。这下搞笑了，这下真的搞笑了。没有哎。我来拯救你的眼睛吧。好，陈老师来。哇，下去帮我们捞，真的是。哇，太感动了。能找到吗？没感觉，太难了，就一副墨镜啦，薄啦，太薄了。车钥匙在陈老师那里。这是蛮难捞的。大哥算了，我弄得好看。完了，人家钓虾，他在这里赶虾。比较难啊，没有了，找不到了，完了。你确定掉下去了吗？是不是掉在这个网里啊？没有，有没有掉在这个笼子里？这是我们今天的战果，没有了，那算了，谢谢，感谢你，来帮你拉起来。好，谢谢了，太感谢了。哇，你还顺手捞了一只虾出来。哎，好，我们过去，我们点东西。谢谢啊，谢谢你，感谢。哇，这只还活的。啊，我以为你把它放生了，你这得算我们的，我这有点过分。这真的有点过分了。好，我们点东西吃了。啊，好，教我们怎么烤虾，还要我们自己来学一个技艺啊。我们来看看，虾是自己烤的。好，可以教这里。哦。哎，找到了。在哪里？哇，那就他用那个大网捞起来的。哦。哇，谢谢。啊，太厉害了。哦，这个真的是。哎呦，我们这里有三只虾，两只是我们钓起来的，还有一只是他下去捞眼镜顺来的。是这里又是什么？哦，这里的虾。哎，如果可以在里面钓的，这里好钓啦。这里好钓啊。哇，钓真不能钓。哎呀，这个是翅膀，没事，我捞起来。好，他要翅膀加氧给他们。好，对，好，我们来个多少虾？我们先来个一斤再说了。
好，这里一堆虾，我们这里还有三只嘞，我们这三只也扔进去啊。好，这三只，两只是我们亲自钓起来的，一只他捡来的。哇，这个其实这个是什么？就泰国大头虾了，是吧？对，就泰国大头虾。哇，活蹦乱跳，泰国虾。然后呢，教我们。这里，然后筒子。筒子。哎，他们这里的虾这么不值钱的，就这么乱扔。哎呦，这个虾这么勇猛。好。好。Okay. 然后水里洗啊。一般来洗啊。嗯。他们有会不会捡虾壳？嗯。好。如果要捡的话，你要试试看吗？啊，捡虾壳是吧？哦，直接头就剪掉了，脚剪掉啊。啊，这个不好了是吧？不要的是。虾挖出来这样就好。啊，这个就不要了，嗯。然后我们用另外一个，啊，再拿个桶装起来。啊，是要这样处理的。脚剪掉，头剪掉，嗯。脚剪掉。虾囊。啊，这个虾囊弄掉，冲一下就好了，嗯。要不要试试看？好，我来。试试看。你把虾都剪掉了？没有啊，就把虾头虾囊弄掉嘛。对对对，就虾囊不太弄得掉。那个嗯，这样就好了是吧？没错。哇塞！哇哇哇！它咬我。好。生光是 TV。不会，这不会这。这就是台湾红酒啊，红酒，宝利达，宝利达是红酒啊，对对对对，它不是营养补给吗？写着，真的，那这个又是什么呢？这个是维他露 P， 维他露 P， 维他露 P， 然后就给我们这么混了一杯，这不叫红酒了，这叫鸡尾酒了，不会害你啦，啊，不会害我啦，我自己也喝一杯吗？哦，这样啊，不会害你啊，好吧，我自己也喝一杯。会不会不会啊，不知道吧，我们看看，来来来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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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感谢感谢，台湾红酒，好，宝利达，宝利达，哇，好喝，哇，这哪是红酒啊，这是果汁水啊，喝完了，喝完了，变了，果汁水多了点，太代表，可以，还可以吧，啊，很好喝，很好喝，很好喝，太好喝了，对呀，红酒太好喝了，他说太好喝了，他说好好喝了，十几度哎，哦，十几度啊，哎呀，那不就跟小米酒差不多吗？小米酒也就是个五度啊，啊，再加一点维大露 P， 啊，维大露 P， 哎，啊，这样，对对对对，好嘞，虾没钓到，他妈酒喝醉了 ，OK， 这样是虾没钓到，酒喝醉。好，谢谢。哎，你呢？你呢，大哥？哎呀，你怎么盖酒瓶盖了？真的是。有缘相聚。对，有缘相聚。哎，你坐，你坐。你坐，哎，我坐，你坐。啊，那我也坐。后面坐了。来来来，没事没事了。你坐了。没事了没事，你也来蹲了。我也来蹲了。哎呀，这弄。来来来，你随意啊。萝卜蹲就对了。啊，萝卜蹲啊。啊，萝卜蹲。来，不行。啊，不要干掉了。太这样了，完了！哇，谢谢，感谢感谢感谢，太感谢了太感谢了，下次还能好，好，barbecue来，哇，喝完了是，台湾红酒，台湾红酒，这个什么？刚才喝啤酒，宝利达，他这个是宝利达 B， 那个叫什么？这个是维他露 P。哇哇，真的是台湾鸡尾酒，台湾鸡尾酒是吧？好，今天回不回得去？我开车，一圈逛回来，最后在台中岛了，这有点说不过去是吧？我们一路闯关宜兰，闯关花莲，闯关台东，
哇，最后马失前蹄居然在台中，哇，真的是倒了，哦，这实在是受不了了，哇，他们都在等着我倒，哎，你看，哇，全在等着我倒啊，这帮人，哇，过分了，完蛋了，哦，这个这又来了，哇，这个东西我可怕了，不会啊，不会咬掉，不会咬掉，这个我要，对对，走。哇，就这样直接交了啊！台湾人啊，我拼了今天，那的真的是。台湾三宝，台湾人就是这样。两宝在这里，两宝在这里吧。然后这瓶东西我已经仔细看过了，它后面写着，成人每次30到40毫升，一日三次，餐前或餐后服用。这是个药啊，这是个药酒吗？哪里是红酒啊？是啊。这有什么作用啊？到时候买一下。我就看看有什么作用啊？营养补给啊，哦，它是补营养的。活期是这样子的。啊！活期是这样子。哇，本饮品，本饮品含酒10%啊，10%，含酒精10%是吗？服用适量。啥？服用哦，服用过量有害健康。完了，我30、40毫升，我有喝了吧？我喝了两杯呢。我也喝了两杯啊，我也喝了两杯了。哎，我这个也咬不动了，嗯，完了，啥也吃不了了，虾也没钓成。你们这帮观众要我到钓虾馆这么凶险呐，啊！我天哪！他们大概预料到了。预料到了，预料到了，到了钓虾馆，我估计我要横着出去，真的要横着出去。还是陈老师聪明。什么都不喝，完了！我这刚刚槟榔咬了，我又开始胸闷了，又开始。胸闷吗？又开始胸闷了。那需要营养补给。没有我。维他露屁了，可以。维他露屁股要看一看是什么东西。哇，灯光还做得这么昏暗。这是汽水是吧？啊，这是汽水。我该不该相信你呢？啊，这个可以，这个感觉像红牛。我也觉得这个是红牛。这个好喝，红牛配药酒，红毛药酒。那我们等下次，等下次，等下次。啊！哇！我们的这个大虾来了，大虾来了。哇！哎，这个它是椒盐的烤法。椒盐。椒盐的烤法啊，盐的烤法，盐焗的烤法。啊，我们去弄点瓦萨比，来弄点酱油。好，我去。哎呦，站不稳，站不稳，站不稳。哦，就在这里面是吧？哦，我看到了，在这里面。哎，那个有盘子吗？中国十号。好。来点酱油。再来点瓦萨比。哇，你搞这么多节目啊！我看不到里面，哇，你真的是，再来个槟榔是吧？好，好，这个我先拿过去。哎，慢点。好，来，吃起来。哇，这个虾。这个虾，哎呦，对不起啊，我踩到你。我是主要站不住的。你想帮我买新鞋吗？灵魂拷问。那么我们就开始动手啊。那先给你一个力。哎，虾头他也直接搞到了，他就到桶里的直接倒进去的是。吃起来。哇，椒盐呢？椒盐的这个烤法就厉害了。在这个盆里吗？我觉得就丢盆里好了。啊，对，就丢盆里好了。丢桌子上吧。哦，这里有。哎，好，谢谢。这里有盖这里的。哦。先丢在这个盆里面好了。好。看看我们的这只大虾。哇，大虾呀！发财了。哇，这个鲜活的是不一样。哦，今天我们真的是。又吃那个叫什么鱼啊？金枪鱼。又吃金枪鱼，还吃猪脚。嗯，吃了一天的瓦萨比。超营养。超营养，超丰富。超营养在这里，这个超营养。
哇，好吃！鲜活的虾嘛，鲜活的虾一定要 Q 弹。你的钓虾场还真的还蛮好玩的，是啊，特别接地气，超级接地气。然后进来的时候，正好是旁边有一桌客人也认识我，然后这里有个员工也认识我，那我们就完蛋了。本来我们想偷偷摸摸的体验一下的，现在好了，被他们给灌倒了。真的是，对，人家是躲得了初一，躲不了十五，我们是躲得过台东，躲不过台中啊，真的是。躲不过初一，躲不过十五。哎，一天都躲不过，躲不过，从初一到十五，一天都躲不过。嗯，嗯，啊，嗯，你拍完了拍是啊？啊，好，那拍完。你拍啊，好，那就拍完了是吧？这么快。哦，这个虾好吃的。这虾真的可以，这个虾真的新鲜的呀。对呀，对呀。哎，他们钓完的人是带回去还是在这里吃的？不知道他们。不知道他们啊。应该各都有吧，我觉得。一般都有，一般都有，就这里吃。哎呀，你看看看看，等你，哎呀，哎呀，真的是，哎呀，这个肉啊，真的是，给大家一个大特写。嗯。好，你们闻闻看，嗯，对，你们先闻闻看，嗯。嗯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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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。好吃。哇。好讲好讲好讲。嗯，好吃。再见。哇。哇，这个又上的什么？哇。这个是胡椒虾哎，厨师招待的。哇，谢谢谢谢，感谢感谢，太感谢了。哇，这个虾可以啊，太感谢了太感谢了。哇，这个胡椒虾可以。胡椒虾哎，这种做法真的是好香好香好香。来来来来来，来，烫不烫？哦，很香很香，真的很香很香。等等来，谢谢。好，烫吧，还好吧？还好。烫烫烫啊！哇，你放到芥末里面啊，你胆子真大啊。来来来看你的，不不，你拿点去放里面来，你先来先来先。这个可以这个可以。哇，吃好烫。嗯，你先关了吧，我冷一会儿再吃，太烫了。哇，这个外面这层胡椒真好吃，这个做法好吃。是白胡椒。嗯，是。第一次吃这个口味的，好香，真的好香。嗯，关键虾是活的，知道吧？主要是虾好。我就在说海鲜这个东西啊，但这个不是海鲜，这个是水的，淡水虾，淡水虾。但是我一开始看，我以为这个是海虾才会这么大。你只要新鲜，都好吃。怎么哪怕是白煮虾都好吃的，对对，对吧？太带劲了。这个地方我们除了喝酒就是吃虾了，没有别的，啊，就这样加在一起就是虾喝酒是吧？哎，虾喝酒，对，就是虾喝酒，真的是。刚才嘛，我们在那里抓虾是吧？都在抓虾了，都在那里，虾没钓起来，还抓眼镜啊？其实它咬口还好，我在那钓的时候咬是咬了很多次，就是我自己水平不够。这个真的是有经验的，我觉得。对，这个就最后的这一个寸劲肯定是经验。对，对吧？你看到它下去了以后一个寸劲，有时候我已经明显感觉到已经钓虾了。但是上来就没有，都有自己专业设备的，对，他们都自己带杆的，带东西，他们都是自己带东西的，对，我们是拿公共的东西是吧？所以这个兵器不趁手，我们要找个趁手的兵器是吧？来来来来，龙王来，给我一个趁手的兵器，鬼头刀不要是吧？啊，什么方天画戟不要，我要的就是一根钓虾棒，是吧？哦，钓虾竿哦，不是钓虾棒，竹艺钓虾棒。是吧？这个可以可以可以。好了，你这么快就开拍了，刚刚把虾扔掉，刚刚把虾壳扔掉，超好吃的，真的超好吃。我告诉你们，虾呢今天没钓到几个，水平不够。然后这一盘好吃，啊，这盘他们的这个胡椒虾，你们来的话你们一定要点。你们自己如果钓上来的话，跟厨师说，你要给我加工成胡椒虾，是吧？这个胡椒虾真的很好吃。觉得这个口味更好吃。前面的那个烤虾，我们大家随便哪里吃都吃到过，它上面是撒了盐。这个胡椒虾我是第一次吃到，对，超好吃，是白胡椒是吧？白胡椒，白胡椒，白胡椒加盐，嗯，真的超好吃。然后这一次台中，我们其实只是路过，只是路过，就是、在这里过夜，只过一晚。那么然后呢，因为是呼声很高，希望我们能在台湾体验一下我们的钓虾是吗？钓虾文化，对。所以我就在谷歌地图上随便搜。现在随便说，我就看这家评分比较高嘛，然后我就直接就来了。
这家叫什么？老板，你们这家叫什么？新龙兴钓虾场啊，新龙兴钓虾场，新龙兴钓虾场。然后一进来以后呢，然后我们刚才你们整个过程也看到了，我们就参与了钓虾，然后钓着钓着，刚才过来那个胖胖的，他说在这里工作的，他就是这里的大厨，所以这份对这份东西他是特别做给我们吃的。超级好吃啊，真的超级好吃，绝对是拿手菜，下拿手菜。你们如果以后大家有机会到台中来啊，体验钓虾，可以到新中心这里来试一试。反正我是已经来过了，肯定是没有踩坑，真的我觉得是非常有意思的一件事情。然后我们第一次来台湾，第二次来台湾，都有人说让我们参与一下钓虾的活动。对，但是因为我们不觉得钓虾，因为我对钓鱼啊什么本身自己，而且泰国也有啊，泰国也有钓，自己的技术没有，也没有信心，对，没有把握。那这一次我们就在想，没有体验过嘛，反正我们今天晚上过一晚，明天就要到台北去了。然后我就在想，那我们试试看吧。正好地图上就搜到了，来到了这一家。对。不虚此行，我觉得下次我来我还会参与一下，我要回去苦练一下技术。但是泰国和这里的钓虾不一样，不一样，不一样，它不一样。泰国的钓虾其实他们是泰国民众比较喜欢参与的，然后有一点博彩性质的，我钓下来的上猜一下那个尾数是多少啊什么，反正他们是那么个玩法。不然我们也很少去，主要是泰国当地人去。对对对，台湾这里就带劲了，台湾这里语言都通啊，对，是吧？然后这老板也特别特别客气，然后有一点让我非常非常的感动，刚才 Danny 的那副墨镜掉了钓虾池里了，哇，他居然就穿上了那个雨衣啊，那个也不叫雨衣，那个叫什么？哦，青蛙衣啊，青蛙衣，直接就下去帮我们来捞了，就是他，就新龙星，新龙星钓虾场，然后还请我们喝了这个药酒，我也不知道他是红酒，台湾红酒，台湾红酒啦，这个我喝了以后，好像脸有点红的，对，对呀、啊，反正我是觉得脸有点红，上面写着成人每次30到40毫升，一日三次。我一次就喝了100多毫升，他这一瓶有600毫升啊，我连干2杯，是不是？100毫升我估计都不止，哇，真的是。啊，不要啊，不要了，不要了，旁边还有，要不要？不要。非常感谢老板，非常感谢老板，然后让我们有了一次非常好的体验。真的，大家可以尝试一下台湾的钓虾，我觉得好玩，哎，他的这个东西还是比较好玩的。谢谢啦，那今天就这样，满意吗？满意，满意吗？非常满意，非常满意啊，非常好吃，谢谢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